晚安，欢迎收看坂田战法。那明天是中秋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先给所有的全国投资者说声中秋节快乐，那阖家平安，那么大家大团圆。我讲台北股市在中秋节过后，那到底会涨还是会跌？我先用一个统计学的数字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就是说过去这六年以来，这之前的六年以来，从2007年一直到2012年，这六年以来，只要中秋节前两个礼拜它是涨的，那中秋节后两个礼拜它是涨的，或者是前两个礼拜它是跌的，后两个礼拜它是跌的。我们用六年的一个统计学分母跟分子来讲，这六年当中总共有四次，好，总共有四次，那它是出现一致性的。也就是说，中秋节前两个礼拜涨，那后两个礼拜就跌；中秋节前两个礼拜跌，后两个礼拜就也是前两个礼拜涨，后两个礼拜就涨，或者前两个礼拜跌，后两个礼拜跌，这种一致性的统计学算法。那我跟各位讲哈，就是说今年中秋节前两个礼拜前是涨的。那过去我们统计六年的数据叫6:4，分子是四，分母是六，那四除以六是66%。也就是说，直接提供给大家一个参考的数据，按照过去六年来中秋节的统计学来看，今年中秋节过后，大盘的趋势向上，指数还会走高的几率，它高达66%。所以这个地方你一定要还是顺势做多，顺势做多，这没有办法哈。整个趋势结构目前还是这个样子。我想台北股市今天各位可以看到，在大盘又是没有量的情况之下，436亿、437亿的量，预估只有645亿。你记不记得我前一阵跟大家讲过非常清楚，我说在国内的政争没有结束之前，没有结束之前，大盘的短线高点在哪里？我讲得很清楚哦，大盘短线高点在哪里？我先把它叫出来。好，我说大盘短线的高点在这，叫做8265。好，短线高点是8265，大盘在政争没有结束之前，我说短线是8265。那低档的支撑在哪里？是在8000点。好，现在有点往上提升，差不多到了8050。也就是说，这个地方的区间震荡啊，它因为没有量，再来有些政争还没有结束，真正结束，或是说有一些九月份通常有一些不确定的很大变数，像联准会的一个会议记录，像未来的利率政策，其实都会影响到股市。那这个地方我们只能讲说，在现阶段条件来讲，大盘压力是8265，支撑现在往上提升大概是在8050，这个地方会一直震啊，这个地方会来回的震荡。那指数的空间说实在它也真的不大，所以上上不去，下下不来，然后市场的资金又只有一套。目前来讲，今天成交439亿，那预估今天成交647亿，预估量是647亿，你可以看到只有一套资金。但是这个地方我必须提醒你哦，政府的脚步是很积极的，他在这个地方不管是什么万箭齐发啦，一箭两箭三箭啦，类似安倍晋三那种三箭，金管会主委弄什么这个股市利多三箭，反正不管怎么样，政府的政策是做多的，但是散户的投资朋友参与意愿它是不高的，好，这我们都讲真话。所以未来台北股市还是要一个重指数轻股票个股表现的一个态度来应对。那我想在这个地方九月份的操作重心哦，各位一定要把握住六个字三段话。哪六个字？第一个是营收，一定要找寻营收好的股公司来进行一个操作。第二个是题材，一定要题材的股票才有炒作的力道。第三个是基期，特别找寻基期低档起涨的股票，好，基期低档起涨的股票。各位最近这两天哦，大盘拉高哦，我个人比较倾向是站在获利的卖方，因为中秋节的四天假期我有调节一些股票。那但是我要跟各位讲的是，如果是长线的股票，那我就继续报啊，如果长线的股票我就继续报。这是我们这两天利用高点最高点，在这两天最高点哦，在这两天最高点我们有做卖出的一档股票叫做可成啊，在这两天最高点的时候我们有做卖出的动作叫做可成。那可成过去我们已经做了好多趟啊，过去在前面的一个阶段当中，我们已经做了好多趟、无数趟的一个价差。如果再包含最后一趟143买进的，那在今天做卖出的时候，其他的价差在过去八趟的操作过程当中是非常可观的，真的是非常可观。可这个放的比较久，因为过去我们一直在所谓波段式的操作，有些股票我们就一直来做。
这里面其中一档就叫可成啊，其中一档叫可成。那么这档股票呢，我个人讲得非常清楚，任何人来找我，我一定让你握有。那不管是中秋节过后，你如果有兴趣的人想要做波段人，我说过这档股票一定会让你握有。但是这档股票我们会一直来回波段来回操作，但至少在这一波23.2到今天为止，我没有卖出任何一张。虽然今天我们有做一个挂高的动作，但是没有卖掉，可是我没有卖出任何一张。可是接下来我们会利用手中一半持股先高出低进做价差，另外一半持股一直做波段。这档股票叫做日盛生，2547的日盛生。好，各位注意听哈，新店美和是290亿的入账，这是100%要入账，这是1600户的集合住宅全部销售一空，总金额是290亿，已经销售完成，将于8月开始交屋。过去我讲的时候是在先前告诉大家，我说第三季的入账贡献约12块。好，这新店美和是这边是2栋集合住宅商办的，这边是14栋。好，这边14栋有没有？这边是14栋，然后这边有个捷运，好，这边是一个捷运，然后你看哦，在这里面，我当时8月多讲的时候是24.6、24.7，当时在这个位置，好，后来一直涨，一直涨，一路做多，一直涨，涨到29块，我也公开告诉你，我有做过卖方，我有站过卖方，后来又拉回来怎么样？到了23.2，有没有？我有公开告诉你，再度做买进动作，有没有？再度做买进动作，当时资料证明在这。好，当时的证明资料在这，然后接下来呢，我是不是跟你讲，只要任何人来找我，我都一定让握有。你看哦，2547日盛生，第三季美和是1600户入账 ，EPS 高达12块，新进会员空手者有没有？这个地方布局，然后呢，再来看呢，我说每一个人来找我，一定让握有。2547日盛生，新进会员空手者，然后今日可于这个地方布局，好，然后再来到了前天。有没有2547日盛生8月交屋入账360户，月增39倍，9月到10月还有1240户将入账，第三季 EPS 达到12块，新进会员在这个地方买进啊，我都每一个人一定让我有基本的持股。然后到了昨天，你可以看到，它从23.2一直冲到27.75，我没有预设任何立场，我说过了。这种波段是长线的股票，我一定让每个人握有。我昨天有位投资朋友打电话给我说，他说老师很可惜，那当时哦，我看你的节目在23块多，在9月2号介绍日盛生的时候，我想去买，可是我的营业员跟我讲不要买，他说啊银建股不好。各位，我讲过，我说的话我都拿出证据哦。9月2号的时候，我跟各位讲什么？我说9月2号告诉你，这地方有一份新北市地震局的资料。好，新北市地震局的资料，我说新北市总共有13个行政区，总共有13个行政区，这13个行政区包括板桥、新店、中和、永和、新庄、土城、淡水、汐止、林口、芦洲、三重、树林、三峡，13个行政区。好，但是各位注意哦，8月份主要动户转移只有新店是大幅成长154%，其他几乎都是20%到40%的衰退，有没有看到？其他几乎20%到40%衰退，那只有这边是一个所谓的逆势上涨。那我们也知道新店为什么是这个地方会逆势上涨，因为新店有日盛生的大型建案美和市的交屋，导致单月份的营收这个所谓的大增，这个叫上月大增1.5倍。好，结果8月公布出来的营收，9月公布8月，9月10号公布8月营收，成长3907%，也就是说39倍。那各位，你在9月2号知道的时候，你可以不可以提前买？可以吧？当时9月2号的时候在哪里？当时9月2号的时候，它在什么地方？来，你看哦，我把这线拿掉，你比较清楚。你看哦，它在什么地方？我推到9月2号，9月2号在这，你可以在这买吧。你如果是买100张的人，你光这几天你就可以赚单40-50万。那我讲过了，我跟你讲的都是真实数据。这个地方有没有？有没有？9月2号，昨天已经到这，今天还在这边震荡。好，我都不预设任何立场。我说过了，这种股票是长线操作。我为什么要带各位做长线的股票？在这个地方是因为它有基本面。我也跟你讲，第三季入账12块。来，等你看到9月10号的时候，《经济日报》告诉你大案入账。日盛生暴增39倍，各位，9月10号开盘就已经27块了，9月10号开盘就27块了，在9月2号跟你讲的时候还是在哪里？
在24块，9月10号都在27块了。各位，我讲过了，但是很多人会想说，老师，这个地方它9月份的营收公布，9月公布8月营收成长39倍，哇，那接下来怎么可能再成长了？39倍，3907%，39倍。我说你就做任何事情，你要跟我细心来。这是9月10号礼拜二《工商时报》第四版的头条头版，美和市交屋日盛生业绩暴冲。好，这不可以造假哦，这如果造假的话要负法律责任哦。日盛生的财务副总周慧玉表示，地震机关在8月份完成的一个美和市是360户，360多户的一个交屋。各位你去想哦，他这个建这个所谓的这个，我们讲说他这个集合住宅的卖出是1600户，8月只入账了360户，1600户减掉360户是1240户，这1240户要在9月跟10月入账。那请问各位，9月10月他业绩是不是一定暴冲，继续暴冲？那你看8月360户入账就已经成长39倍，那请问各位，9月10月他的业绩入账1240户，那第三季 EPS 入账12块钱的时候，请问这股价怎么压抑得住？怎么压抑得住？各位，你看从月线的角度来看，这是不是一个三角收敛？是不是一个月线三角收敛的突破？刚刚突破，当时是不是在23.2？导播照近一点，当时是不是在23.2？在这个地方，我是不是跟大家讲？有没有这个地方？我跟大家讲，昨天已经到27块多了。这两栋是所谓商办区，这边呢是集合住宅，这边14栋。好，总共1600户啊，那这个地方是叫捷运，各位，这是看得到的答案哦，这是看得到答案。最近其实哦，这类型的股票很多，甚至我在这两天哦，所送给各位的中秋节的贺礼当中哦，这里面我昨天说过了，中秋好礼大方送啊，其中有一档股票今天是出现第5只涨停板，好，第5只涨停板喽。这个中秋好礼里面，就像我过去讲，这里面有日盛生，我也诚实跟你讲日盛生。那我也讲过中秋好礼大放送，希望你知道说目前盘面的焦点主轴是在哪些的股票身上。台北股市在9月份营收向上的，题材大力多的，基期低档反转的，在我们中秋好礼的四大礼物当中，这一盒月饼里面有非常宝贵的、珍贵的一些上市公司的好的股票。如果各位想要知道，节目中广告咨询专线，利用今天节目中广告咨询专线来免费索取中秋好礼，在这里面有告诉你一些不为人知的所谓的强势的标股。那我想前两天都有来索取哈，那其中有一档股票今天出现第5只涨停板，好，我没有预设任何立场，自己去看。那原因为什么？这里面都有答案。那时间的关系，假设想要这份珍贵资料人，今天因为我们今天中秋节前呢，带来份数有限，那节目中广告咨询专线将按照你电话优先顺序，告诉你台北股市现在的一个所谓的营收向上、基期，还有营收向上具有爆发机题材，还有所谓基期底部反转的股票，今天中秋好礼一盒月饼要送给你。有兴趣的人，因为带来份数有限，节目中广告咨询专线按照你电话优先顺序，我们免费送给你，送完为止。下个阶段回到现场，我们再聊。国家校院可以看到14000坪的公园，对，有3000坪庭园。天色比较好的时候，然后就可以看到船在行走。那台北市的夜空，还有101很漂亮的烟火秀，淡水河就是尽收眼底。我很期待赶快搬进来住。山海豪景，大户人生，国家一号院，也不输给地堡啦。对对对对，最及时的股市讯息，最专业的投资分析，最顶尖的股市名师，都在固德投顾新版网站及手机 APP。关键字搜寻固德一投顾，第一手资讯尽在固德。免费服务热线02-2579-1155，2579-1155。一家值得您托付一生的投顾，固德投顾，固德投顾成就您的梦想，完成您的愿望。在投资的路上指引您走向成功的方向，最专业的投顾固德投顾，入会咨询专线02-2579-1155，02-2579-1155。
最及时的股市讯息，最专业的投资分析，最顶尖的股市名师，都在固德投顾新版网站及手机 APP， 关键字搜寻固德一投顾，第一手资讯尽在固德。免费服务热线02-2579-1155，2579-1155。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森田药妆。爸爸。欧派气密窗，专利复纹式导块，徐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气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森田药妆。欢迎再度回到板田战法的现场。来，现在指数是跌28点，跌27点，那成交量461亿，预估今天是649亿。我讲过了哈，当国内的战争并未完全消除之前，那台北股市没有爆量之前，我说过大盘是在8265点一直到8000点这个中间，现在有点提高了哈，有点提高到8050，8265到8050这边会区间震荡。那它有很多利多的因素在做一个所谓的反应，也有很多利空的因素在做一个干扰，所以这个地方是上下震荡。那因为量能没有办法放出，只是一个个股表现，那这个地方重股票轻指数都是一些非常正确健康的观念。但重点来了，你一定要找寻营收向上，你一定要找寻题材性的，你一定要找寻有基期的，基期是在不管是底部或是所谓底部也好，或是趋势转折刚刚起涨的股票好，营收、题材、基期这六个字三段话一定要把它记起来，一定要找寻这样股票。我今年最可惜的一档股票，波段股票拉跑掉了。那时候我在30多块、35块到40块一直来回做，那档股票叫做3163的波罗威啊。当时这档股票所有的基本资料全部都在我的一个操作的夹子里面啊。这档股票当时我一直带我的会员一直做一直做，这档股票叫做3163的波罗威啊，各位叫做3163波罗威。当时我在这边做了好多趟，好多趟，2个月的时间从37块半，啊，直接涨到86块7，2个月的时间从37块半直接涨到86块7，这是我今年上半年最遗憾的一件事情。那真的很遗憾，因为当时在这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然后呢，哇，2个月居然涨了，从37涨到86块7。然后接下来我就专门选这种波段股票，就维持这种观念。像前一阵子我说过了，像这档可成，好，这两天最高点我们也选择站在卖方，有没有可成？有没有？然后呢，过去这前面做了八趟的动作，大概累积获利已经达到了将近90块了哈。这是过去我们一直做价差动，甚至除权除息都去参与。那百年战法一再告诉你，我们只做好股票，好，我们只做好股票。那先前我讲过日升升一定是有题材的哈，然后接着我前一阵子带各位做什么，做这档股票，它叫统一，有没有？它叫统一。我当时1216的统一跟你讲说，这个所谓大陆11长假也好，或是在这个地方它转投资的，好，转投资的一些都开始出现了营收获利。当时在51.8块带领着大家跟大家讲，这个地方是一个双底成型，然后股价达到低点的反转，然后告诉你 MACD 翻正，从51.8块一直涨到58.3块，一直涨到58.3块。我专门带各位做这种所谓有题材的、营收成长的，然后基期是从底部起来的，我都公开跟你讲，我专门带各位做这些哦。那今天的中秋好礼呢，四大好礼一盒整盒的月饼要送给你，就是要告诉你这些所谓的有题材性的、业绩反转的，那基期是底部刚起来的，那这个地方你要好好把握。前一阵子我跟大家谈说，其实那个时候很没有人跟你谈这个叫做苹果的 iPhone 5S， 它的一个 Home 的按键过去是用触控的，后来改由我们讲说一个叫做指纹辨识技术的，指纹用指纹辨识系统技术的。那我在讲的时候，这档股票我带各位买进的时候是在低档的底部，好，是在低档底部，苹果的 iWatch 智慧概念股，好，那当时这档股票叫兆远，我在讲的时候在这，然后历经了两趟，我们做了两趟卖出哦，第一次卖在268，第二次卖在263，啊，没有任何的虚伪造假，
啊，没有任何虚伪造假，上下来回一直做啊，卖了两趟，第一次268，第二次263，但是我当时讲的时候，在23多开始跟各位讲的时候，没有人会跟你讲好。可是当股价连续3天之内，它冲了大概涨了2只涨停板，可是这个时候大家就开始说，哇，什么苹果5S 的指纹辨识系统啦、啊，会不会将来哦，很多的东西都开始用指纹辨识系统？我常跟各位讲哦，很多东西就是这个样子，你一定要先发现问题，先去掌握资讯，提前布局，等到利多出来，你爱卖出就卖出，你爱获利就获利，但是一定要提前布局。操作好的股票，股票有3个特质跟3个特性。所谓好的股票特质是什么？有基本面，抗跌性佳，反弹或回升速度快。那好的股票特性是什么？短线波段获利自如，你回档抱得住不会怕。为什么不会怕？因为它有基本面支撑，然后你认同性强，因为它有题材，所以它容易创新高。各位，我们前一阵子跟最近呢，我们一直跟各位介绍，甚至我本身最近呢，一直在这个所谓的持续的在进行这支股票的操作，4G LTE 概念股当中，3062的建汉，好，3062的建汉，过去在这边我一直跟大家讲，它是一个趋势向上的股票，好，这是买进的价位哈，然后呢，跟各位讲一波一波，好，建汉也是我们这一波操作的主轴，你看我带各位做的股票都是这样的，都一定是有题材的，有基本面的，有技术面的，或是所谓这个转折起来的，这也是过去我们操作的股票。好，我们都操作这种股票，这档股票叫做2379的瑞昱，2379的瑞昱，这也是 4G LTE 的一个概念股，它是在晶片的部分。然后呢，这是过去它的基本资料。然后呢，一波一波有没有？前一波瑞昱在这个地方，我们做了好几次价差，啊，总共获利33块。那我也讲过了，其实每一个阶段当中，重点是在选股。我一直跟各位讲，重股票轻指数，重点在选股。你看我们做什么股票哦？来，2379的瑞昱，好，这都是我们做的股票哦。来，4G LTE 的概念股的3062的建汉，啊，3062的建汉，我再一个一个给你看哈。来，这个地方，2474的可成，好，2474的可成，好，我都一个一个给各位看。2474可成，来，再来，1216的统一，好，1216的统一，再来。4944的兆远，好，都一定有所谓的基本面营收的成长，有题材，甚至在这个地方基期是底部起涨，甚至包含了今年上半年最具代表性的一档3163的波洛威，你看2个月时间从37块多涨到80多块。那各位，我讲过了，这里面有很多是属于长线题材的，那长线题材的股票你就要好好的把握住哈。那长线题材要怎么做？我再举个例子给你听啊，来。这档股票也是我们一直在操作长线的股票哈，你要买进的时候，你要将资金分作两部分，比如说我买100张好了，我50张做短线，50张做长线，然后呢，2547日盛生再跟你讲说291要入账，第三季我还是强调，第三季各位听清楚，90、90、11应该是1234567 89，应该是8、90这三月第三季，那这个地方 EPS 入账12块，来。当时讲的时候，26到27这个地方买进，后来涨到29做卖出，是不是后来拉回？拉回的时候是不是做第二波的买进？好，每一次都跟你讲，都给你公开验证，好，都做第二波拉回买进。我们一定是让每一个人都有这种长线的股票。然后呢，接下来呢，我说过了，波段趋势一直操作，来23.2一直涨到27.75，这其中一个 mega 在9月2号的时候，很多人来。加入我的行列的时候，我当时赶快带他买，我认为那个地方是便宜的价位，所以你可以看到那时候我们利用说一个资讯透明的资讯，这个地方提前告诉你，9月2号提前告诉你，有没有提前告诉你说这个地方新北市的行政区里面13个行政区只有新店市是高度成长的，新店市大幅成长，它最主要原因是来自2547的日盛生美和市，那你就可以推估9月10号它的营收一定是大幅成长。所以当9月份公布8月份的营收出来的时候，它是成为第一名，上市公司1000多档上市公司第一名，你都不要惊讶。那等到9月10号出来的时候，今日报告诉你暴增39倍，然后呢，工商时报告诉你业绩暴冲，但是你还更仔细一点，更去聪明一点说，如果9月公布8月业绩成长39倍，那9月业绩会好还不好？我跟各位讲，
100%好。为什么100%好？因为新店市的美和市它总共是1600户，它减掉360户，还有1240户，因为未来9月、10月这两个月有1240户要入账，360户的入账年增率就达到4141.56%。那请问各位，360户入账就这样子，接下来还有1240户入账，请问各位，这股票长线的操作，你不该操作吗？等到第三季 EPS 是12块钱，你觉得你不该操作吗？各位，我想这样的股票，不管我跟你讲的可成啦、瑞昱啦、统一啦、波洛威这样子的一个强势股票，假使你手中没有操作到重股票或不好的股票，各位，股市的投资不必再花钱，持股太多，那你就集中火力，持股不涨你就换股操作，持股套牢就来回的操作，这些问题我都会来帮你。那如果你想要知道这些强势股，今天中秋节的好礼，我要做大放送的动作。想要直接知道这些强势的股票的人，那请你把握节目中广告咨询专线来电的免费索取，但是我们份数有限，按照你电话优先的顺序，我们送完为止。祝福你中秋节快乐！中秋节过后，我们在同一时间再会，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我是陈彦博，每次极地冒险，安全是我的坚持。我喜欢冒险，但绝不冒险酒后驾车。只要喝酒，就应该选择安全回家的方式。我不喝酒，我当指定驾驶，负责开车送朋友。啊，出来了。或找亲友接送。拜拜。也可搭乘计程车。只要喝酒就不开车，交通部关心您。一家值得您托付一生的投顾，顾德投顾，顾德投顾成就您的梦想，完成您的愿望，在投资的路上指引您走向成功的方向。最专业的投顾，顾德投顾，入会咨询专线02-2579-1155，02-2579-1155。最及时的股市讯息，最专业的投资分析，最顶尖的股市名师，都在顾德投顾新版网站及手机 APP。关键字搜寻顾德一投顾，第一手资讯尽在顾德。免费服务热线02-2579-1155，02-2579-1155。一家值得您托付一生的投顾，顾德投顾，顾德投顾成就您的梦想，完成您的愿望。在投资的路上指引您走向成功的方向，最专业的投顾，顾德投顾，入会咨询专线02-2579-1155，02-2579-1155。遇人溺水不慌张，救溺五步心中放，叫叫声抛滑，叫大声呼救，叫拨打119等求救电话。伸，利用延伸物，例如竹竿、树枝等救援。抛，抛送漂浮物，例如球、绳、瓶等。划，利用大型浮具划过去，例如船、救生圈、浮木、保利龙等。救溺五步，叫叫声抛划。教育部关心您。狂犬病全球普遍存在，提高警觉可有效预防。被动物咬伤，请立即冲洗伤口及就医。